拜拜。谢谢老板。没有太大的信心。希望你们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。没有，就平平淡淡吧，平凡是金。2018年的寄语啊。那个新春快乐，祝大家2018年恭喜发财，万事如意，红包多多。好吧，就这样。